劳顿，舟车劳顿，豪宅哎、欸，客气了，杨总，感觉有三千平。你还不洗车哦？对啊，果然。你们两个一起来的吗？啊，你们两个约起来的。对啊，我们绕了好多圈哦，闻了一路猪屎味。哪里有猪屎味？你们到底从哪里骑来的？不知道。对啊，你问 Google 啊。你是好带礼物给我是不是？大包小包的呢、欸。其实我原本想要带红包给你，但是客气的、啊，石董。但是我忘记了，你就带一颗轮胎给他就好了。好，不要讲那么多屁话。哎呦，有点逆光。关键是大雄送我的第一件 B&W 的衣服，赞，友情赞助。好，那对，隔忍士卖掉大概隔了半年左右，然后现在等车等半年，然后非常期待可以看快点看到我的新车，真的等不下去了。然后是 B&W 的哪一台车？你们可以在下面底下留言区稍微盲猜一下，等一下就会。直接运到我家来 ，OK。你是要偷抽对不对？我偷抽，这实话，懂吗？你看本田现在也不是靠 Marcus， 不然其他车手不知道在干嘛。你要确定哦，这条路进去了。啊，真的啊，你自己去看啊。他去动手术之前，他积分本田最高。他动完手术回来，他还是本田积分最高的车手。我的车终于到啦！干，等超久。终于来了，等太久了，香爆了。Hello， 这么多镜头。对，这位是我的业务小叶。嗨，今天天气超好，没有像昨天一样下雨。对啊，今天天气超好。对，哇。我没有。哇，等一下。哈哈哈哈哈。今天天气超好。交车典礼。好，我们看要不要先点一下东西，直接去过去换了。刚才他连便当盒都有那个 logo 哎，钥匙，好谢谢，总共两只，先给你这只，好谢谢，其他在里面，好，然后先发一下，可以啊，首发是不是？没错，所以他现在是零公里的，我看一下，要看一下，哎，你自己来，你自己，好谢谢谢谢，基本上是新的啦，我们不会有像那种那个水货还要跑每台车租车的车那样，现在没有，有我帮你加满的 ，OK， 只是因为他还没侦测到 ，OK， 对，够好了。这里三公里哦，正常，这是正常的，就是正常五公里内了啊。他们那些有租车测的，正常都60、100、120、180哦。他是每台去跑，水货进来基本上是每台去跑。你给你要不要发一下？哦，手发。看到。干！耶！干！他们讲话好大声哦，他们讲话好大声啊！这是可以耶，牛逼！前段再改掉更厚。哎，新车的味道哎，我在忍士上面闻过啊。实车真的是，我好像没看过实车。你没看过实车？我没看过实车。所以定的意思是。直接盲定，看得什么定啊？盲定的就对了。盲定，它是原厂的排气，真的蛮大声。没车了哈，没车了。所以这真的是最后一台，真的最后一台。接下来要等到明年，明年一月生产。我生产，所以还要再拉进来台湾，你是要？可能要五六月。传奇什么？像今年，我们八月底靠港的，全部延到九月底。啊，也没办法如此驾车就对了。对啊，没办法，现在海运很难说。手不要抖啊。兴奋吗？太兴奋
哇，小叶，你这样开过来要开多久？两个小时。交到高雄、屏东过多都有。哦。台北下来。我们从台北下来。桃园呢？花莲啊，什么都去过。那种就是真的回去已经晚上了。哦。敢驾吗？我要先习惯。哇，之前也是我自己下。我操我操！我忍受之前这么窄。直接嘎到底了。一半一半。OK， 刚好。来。刚刚好。耶、yeah, ，往前面一半一半。他应该是为了你设计的吧？这个那个几号对过了吗？我现在这样子，那有个盖子，它有一个没办法用钱，对，那些不用钱。那一把是比较高级的，叫什么？中间多一个金属。哦。这我骑哪来的？哦，阿九的。金属质感好很多。你可以用金属质感那支啊，我自己是这样觉得的、啊。看你没差，它的坐高还可以再调，坐高还可以再调。对，有需要调再调。从避震器那边，避震器前面有个连杆。啊，这是车身防盗为例，已经点在车身上了。好，谢谢。它有中文界面吗？没有。学习英文啊？确实，至少它不是德文就不错。这个不是 Apple CarPlay 对不对？不一样。天气啊，骑过哪里啊，现在要做什么啊，它就会显示在上面。嗯。然后你可以下载我们台湾的地图，但是这个看你要不要用，它只是指标，它不会有图纸。OK。那其他的东西像加温手把、它就会显示在这边，三、二、一，关，这样子。然后像刚刚讲到这个模式，刚刚如果在 race 模式的时候，它的这个 DDC 是可以去微调的，只有 race 模式才可以做快捷微调。还没进去到。对，要在 race 模式的时候。像你就可以随便搜一个地方，你随便打个地址。侯小七，不要，我要打小书院。最好是打地址，因为它的图纸没有像 Google Map 那么完整。园林市新兴街128号。然后你就按 Go， 它就会跳过来。哦。什么路左转右转，几公尺这样子，就是电瓶跟 ABS 跟保险丝只有一个。我们的车不会像。日系车很多保养师，他全部是用电脑去控制，有故障有什么的，他是用电阻值去测的，他不会说靠那个保险师。电控多的车都是基本上都是这样，一点点的误差值他侦测到，他也会给你降故障的，但是重新启动归零了就好了。我问一个比较敏感问题哦，骑车的会不会有出现故障？哎，这不用担心。我们的车基本上算是欧系车，它是德意志，哎，妥善率最高的。那种、我就不说了，我就很怕、他来自巴伐利亚哎，我自己的我的 Nighty 我也是随便冲随便洗 ，Nighty 看起来是复古车，不过它也都是电控的东西，我都是直接洗，我都不管它。车上我那台车上我记得只有两个保险丝，其实倒是刚才抽筋，我躺太久没有跨挡车了，这是虽然一定比人是怕，虽然我人是有改费力把，这毋庸置疑，还是很怕，还是很怕。那这是正统的防晒。它的坐垫跟手把是一样高的。欧洲车那种手把不会像日本车比较内缩，它比较符合欧洲人身形，比较宽，这样会对我来说舒服很多。欸、你想要磨手镯的话，外扩会比较好磨。先冷静一点。保护这样子，就保护很好，轻轻的一下，它就直接顶了。对啊，猛猛的，不可能这种开都是这种转速啊。真的是 technology。technology。我要想知道的是，它的跟手机或 GoPro 跟安全帽蓝牙接连线。那个手机可以连车子，但是耳机去连手机就好，不要连车子。它连车子，它只是多了。电话谁打进来会显示在屏幕上，跟播音乐的时候什么歌一样。那 GoPro 可以吗？那个没办法。OK。真的是 technology 呢。technology 要给讲的。这边界面是模式切换，从这边按 mode 好。模式 road dynamic OK race 去切换。好。那这个东西像它的雨天模式什么的、对，如果真的遇到下雨，是它不光是只有扭力的输出会变小，它连 ABS 是联动的。它不会说单纯就只是动力变小，连刹车雨天容易有积水嘛，那个刹车片上面，它会给你加压力道。上油当然就是你上可能就是上外面的油，但是它油封里面的油基本上是不会，可能里面的润滑效果是不会减少的，就是不太会减少的。我觉得它的那个油封规格应该是特殊的，不然它的
链条不会说一条，我记得原厂好像两，就原厂报价就2万块了。我靠！你看这还有 M logo 在上面啊？还有 M logo 在上面。这边看到 M logo， 有 M 黄金链啊！我操！然后基本上这个车就这样，没有很重。跟你讲，这是新款的，新款的所以才那么轻。哦，所以旧款的很重。上一代的 Double R 跟 R， 跟在练握力训练一样。我拉几次我又不想骑了，真的会这样子。然后这个车四缸的，它就是赛道车。如果你都骑低速，你不用5000公里，它就积碳了。了解。基本上是这样子，赛道车都是这样。基本上四缸的大排气量的，你都骑太慢。他那种车都很容易积碳，我就让他高转一下。油图设定的问题，一定的，一定的，因为毕竟他就是要炸出马力，炸马力出来，万转的车，你都只骑4000转，基本上因为现在是因为还没有解封，所以8000可能就断油，就是8000。所以一定要回去你们原厂去，一定要原厂去做解决，而且你回原厂你才有3年保固，保障你的3年保固。每一次换油1000、1万。1000、1万，你带回去。对，你们可以顺便当骑车啦。好，没关系，这个是小事。对，这个东西毕竟要保障你自己的保护权益。左边方向灯，右边的，警示灯，双黄 ，OK。对，然后超车灯，好，远灯，远灯往前拨，好，远灯往前拨，没错，这样就是近灯。了解。然后后面警示灯，有，左边方向灯，有，右边方向灯，有，前刹，有，然后脚刹。有，好，帮我按一下哦。有，好，然后对定速，忘记跟你讲了。对定速，你骑到六，这个车应该用不到了。不过我还是跟你讲，我骑到100，是，好，我要定在100了，推过来，往上拨一下，还有2道，对，还要解除就是按刹车，或是油门，你看啊，轻点，还可以往前推一点。你转转看，油门还可以，还有一个间隙。有，这样也可以解除，或是把它关掉都可以解除。起重，很想要这功能。我要是买阿万。弯道 ABS 也是啊，你在弯道，它侧道，你在弯道的时候，你刹车的力道，我一样在直线压一样的大力度的话，对，它在弯道的时候会给你比较慢上去，因为我们。如果弯到一半急刹是会还是会翻过来，对对对，但是它会给你慢慢的，它不会说一次给你到位，它会大概到一半而已。它这个 ABS 的那些 Pro 它是控制全部的东西。然后你现在亮的灯是发生什么事情，现在就跟你说1000公里后要保养，那你1000公里后一定要回原厂我们那边做，不要说998电脑不会给你解，就算你到我们那边的999，你要再去多骑1公里回来，它电脑就是这样保护，就是说你一定要过1000它才让你解限速。强制性车骑，对，强制性车，它有个运动模式的仪表板，倾角、转速、时速、刹车力道、DTC 的介入，全部会显示在上面。这个车随便压都40几度了，你也不用特别压，就轻轻骑，轻松骑40几度。啊，这是计时的，配置这边你可以打开赛道模式，打开它会跟你说其他东西都会被关掉，你就 OK。它有配置进去之后，你可以去调我的。Race Pro 模式打开，你这边就会变成一个 Race Pro 1234，三个样子，三个可以去调。我要去赛道的时候，我去各种的不同的情况下，是我的里面的配置这边可以去调发动机的输出，发动机的自动的那个介入，引擎刹车，对 DTC 电脑去控制的，这边是孤轮 ABS 的介入，最右边那个 DTC 是电子避震。点进去之后，这边 DDC 这边可以去调前阻尼、后回弹、后压针、后抽身、回弹这样子，这边都可以去调整。好，这个 HSC 是斜坡起步辅助，像我在停红绿灯或是有点斜坡的时候，在停下来的时候，是长压一下刹车，你看到一个 H， 我长压它刹车会自动夹住，你就不用那边压着刹车等红绿灯，然后一起步走了，它录一档起步走了，它就会消取消掉。前转的时候可以。这边配置没电，不好意思，我放这边。没事，可以。我去楼上买。路都没电是吗？207V够后期的吧？我老实问个问题啊。所以真的是轴输出207，台湾进来没有降？我跟你讲，原厂不会给骗你假的马力。轴哦。轴输出基本上我是不知道实际输，因为我们没有马力继续撑，那都是原厂给的，原厂不会给你。让胡乱，我们降多少就是降多少。像我们900R，国外标准是105，但是进台湾还有很多国家，基本上都是降到99才验的货。
原本是999还998，变999变1001，1001就是为了这个。1001其实因为在台湾的法规，1000以上跟1000以下的，它的马力的跟排放的废气量符合的标准是不一样的。了解。那为什么我们总代理后来有进了1001啊？那是因为大陆他们也需要1001这个规格，德国专门生产1001排气量的这个规格，所以台湾能进。就是香，进的不多，啊，其他都被订走了。刚好这台进来还没有人订，才刚到没多久。对，就是这么刚好这个空隙。刚好缘分，真的是缘分，最后一台，唯一一台，你要第二台我也没办法给你。真是缘分。好啦，小心骑，注意安全。好。然后让什么东西都让它磨合，一到六档都要骑。好，了解这个。然后轻轻吹上去，不要一瞬间吹。好。因为这个马力真的大4000的，就400的很多。实在的，我一这个马力重量比超过1:1耶！我不敢直接灌到1:1，这种重量直接灌到。妈的，马力重量比超过1:1耶！大雄，下面到我一下。心痛。不要小心哦，谢谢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